本视频由汽车是个女孩原创制作。国产车一直被人们冠以廉价、质量低劣的头衔，很多人宁愿去买合资车，也不愿意购买国产汽车。他们觉得开国产汽车出门没面子，但实际上这是一种很深的误解。有几款国产汽车，一般人根本惹不起。要是出门看到这些国产汽车，还是躲着点走吧。第一款是比亚迪出产的唐，虽然比亚迪这个汽车品牌经常被人吐槽，但这款车还是非常不错的。2.0T 四驱极速型的比亚迪唐，官方售价51.88万，一点也不比宝马 X1 便宜。而且这款车装配了国内最昂贵的汽车电池和电机，一旦发生事故，对方赔款能赔到哭。这款车是大通豪车房车 V80 这样的一款豪车，售价在55万元，而55万元在合资车领域都可以购买奔驰房车了，所以可见大通的汽车一点也不比奔驰的差。第三款是红旗 HQE。 红旗作为中国汽车的代表，不仅仅是价格昂贵，更代表着一种透支的身份。而这款红旗 HQE 仅仅是裸车的售价就高达600万元，连车头的一个车头灯都价值10多万元，一旦发生碰撞，当时车主可能都要倾家荡产。在这款车面前，即使我们看到那些奔驰宝马，只能算是一个小不点了。而最后一款汽车也是红旗，只不过是红旗 AO5， 这款车售价要比红旗 HQE 要便宜一些，裸车售价在500万元左右。但这辆车最特殊的在于乘车人的身份，购买这款车需要进行身份审核，一般人是根本无法买到这辆车的。所以即使是千万级别的劳斯莱斯，看到这辆车也是会远远的绕着走，毕竟惹不起。